今年的新蒜苔下来了，2块5斤，看我一下买了4斤。咱今天腌点蒜苔吃啊！每年这个时候，我们家都会腌些蒜苔来吃。哎呀，这口感脆嫩爽口，配啥饭都好吃。妈妈，你对我真好。快去玩吧！蒜苔腌到时间了，看腌出这么多水，一握不断就可以腌了。转干水会。你也学妈妈呀？啊。放点姜丝和小米辣，料汁也晾凉了，倒进去。陈一，咱的腌蒜苔这样就做好了啊，咱们放到罐子里来，腌1天，明天咱就能吃了。再放点高度白酒，这样更容易保存。来，陈一，炒好了，蒜苔腌好了，妈带你出去玩去啊，走，走。走。